大家好，我是高姑妈。然后今天这一集是因为网友希望我来介绍一下，就是这次江宏杰来日本召开记者会的时候，然后日本的网友是什么样的意见、什么样的反应，所以才有了这一集哦。Title 他就写到福原爱的前夫江宏杰召开紧急记者会，然后希望透过媒体呼吁小爱遵守法令这一篇新闻。一开头这个天有一个田村友人，他是一个律师哦，然后他就为大家做了一个重点整理，那也为这些我也把它念出来，就是也让大家了解一下。那他有四点，第一点是说日本的法院已经向福原爱下达命令，请先将孩子还给江先生，江先生已经申请了交出孩子的强制执行。然后第三点是江先生怕伤害孩子，所以其实是不想要做一个强制执行的这个动作。他说但是江先生理解福原爱绝对不会主动归还孩子，福原爱会不会有逃出国的可能。第五点是所以他召开记者会的目的是希望归还孩子，希望福原爱能看到，是他也自己加了自己的意见。他说从法律上来讲，如果福原爱不归还孩子，他可能会受到强制执行的意思，如果将来他不遵守人身保护令的请求，他可能会受到刑事处罚。那其实呢，有一些网友会觉得这种就是记者招待会这样对孩子会不会伤害很大之类的，但是我觉得我的想法啦，可能就是因为他完全见不到孩子，然后孩子已经过了一年了都没有归还，然后再加上他没有办法跟福原爱取得任何联络情况下，那唯一的方法怎么办？对，我就是直接在媒体上直接呼吁，因为这是他唯一能够沟通的手段，这是我自己想的原因哦。因为有人就说那就直接好好的沟通啊，好好的讲啊，跟福原好好讲，问题这就是取得不到联络了 OK。 福原爱断然拒绝跟小杰有任何联络，没有办法了，所以才出此下策，才会跑到日本去开记者会。因为你开了记者会，这个媒体会报道，所以小爱一定会看到。我觉得他开记者会的目的是这个，而不是像有些人说啊，为什么要开记者会呢？两个人讲，好好讲不就好了啊？就是你讲不到，找不到人哦，完全找不到人哦，所以才会想要开记者会，这是我觉得的原因。接下来要进行到就是以下这些日本网友的意见哦。日本人讲话喜欢没有主语，所以我有可能会加一些主语。还有日本人讲话非常的就是和缓，所以他已经用到。有些你觉得没有什么，可是事实上在日本听起来就觉得非常不客气，非常凶，我要把它改成就是跟台湾一样的口气，所以可能跟原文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但是我是配合那个日本人那种 kimoji 和态度吧，改成中文的感觉。说有第一篇讲说先不要讲他个人私下的行为，他作为客座副教授是有什么东西可以什么资格可以教大家，这样低水平的大学有闲钱去请这样低水准的教授，还请查查日本文部科学省是拿了什么地方的钱去做补贴。从小因为小爱在日本有被某间大学请来做副教授，这个网友意见是觉得这些大学为什么要请他做副教授这件事情他觉得很不能理解。第二位他的意见是说在这一点上她完全同情丈夫，婚外情发生之后丈夫一家还在照顾坐在轮椅上小爱的母亲好几个月，然后在台湾有更多疼爱小孩的亲人，环境也好，小杰的姐姐也在等着，她说她希望孩子尽快回到她丈夫身边哦，她儿子应该要成为小学生了吧，这也是重点，和外遇的母亲还有外遇的妈妈外遇的对象一起生活，怎么想都让人觉得很心疼，爱应该去看外遇的对象生一个小孩不就得了。有没有这网友讲的重点，他说他小孩要成为小学生的是男生，在这个很敏感的时间，他和他就是他来到一个全新的环境，而且是和外遇的母亲以及妈妈外遇的对象一起生活，他就说这种情况下这个身心灵的伤害是有多大，所以他觉得很心疼。然后我们看第二篇，他说台湾不是雅海公约的成员，因为中国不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他说爱讲还利用台湾在国际上的弱点来偷孩子，他说用偷这个字，然后实在太恶毒了。网友的意见，他说所以我希望江先生能尽力改变这种情况啦，他说召开记者会
最好带到 BBC 这种国际大媒体上，他说不要期待日本的报道，他觉得 他可能一直说觉得，因为最近那个杰尼斯的那个性侵案，很多媒体很多日本民众对日本媒体非常非常非常的失望，所以他的应该有这方面一直觉得对日本的媒体不够公开透明这件事情失望，所以希望能将他带到 BBC 这样国际的大媒体上。不过我觉得这个 BBC 会报吗？好像只是私人的事情，可能BBC 可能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兴趣吧。有没有下一个的意见是说，我认为法官应该在法庭上解决这个问题。他说他认为就是特意去见面是一种形象的操作，他可能觉得小姐去特意见面是形象的操作吧。律师的工作就是尽可能解决而且获得优势。他说就算你在网络媒体上看到一些采访也不一定是真的，不要相信这个人。我不知道他的意见可能是比较算是中立嘛，就是觉得他没有在指责小姐的问题，他只是觉得应该照法律程序来处理是他的意见啦。接下来人说，首先先把自己外遇出轨的事情先讲清楚吧，如果不是这件事情，孩子也不会要和亲人分开生活。必须承认他就是在牺牲孩子，就是说小爱是在牺牲孩子满足自己，强迫孩子来做一些不合理的事情。对，到现在为止小爱对他外遇的事情他还没有做一个完整的说明哦。然后接下来这个人他说已经很久没有听过这个后续的消息了，他说夫妻两个人之间的事情别人没有 无从插手，就是不能插嘴，但是结果来看的话，这件事情感觉就是福原爱就是搞砸了这件事情，然后完全无法同情。我最好就是能够在裁判上就是法庭上解决，然后如果会造成这样子跨国间的整个媒体的关注的话，可能会变成最不好有不好的结果这样。然后还说就是当初福原爱这么就是秀恩爱啊，一直在媒体上这样爱来爱去很亲昵的样子，在电视上唱那一首亨丽君的那一首歌 Tokyo Nagareru Miyo Makase， 他的这句歌词其实跟日文跟中文有一点点不一样，他中文是讲随时光匆匆流逝嘛，然后但是日文这句话是 Tokyo Nagareru， 这是随时光匆匆流逝的意思。然后 Miyo Makase Miyo Makase 就是随这个时代将你的就是把这个身体或这个心灵全部委托给那个时代，就是波逐流的那种意思。所以你在歌词唱的这句话就是随波逐流，但意思就是觉得小爱应该随着这个法律去遵守法律的意思。因为其实哦，这要补充，就是小爱那时候我不知道台湾人观感是怎样，因为小爱跟那个小杰就是在媒体上常常这样秀恩爱啊，然后台湾觉得很好，可是你知道日本他看他们在秀恩爱，日本大部分的人就是他常常秀恩爱而感到很反感，因为日本非常讨厌，就是啊，你们感情好，你们感情好，但是不需要在大家面前这样一直假死了，让人家看了很讨厌。其实呢，日本这种很独特文化，就是他们非常讨厌看大家在情侣在面前就是这样一直假死了，就是一代 couple， 他们叫一代 couple， 就是什么意思？就是比如说你看到一个怎么讲，六十几岁的人，但是他穿得非常非常的年轻，穿着洛丽塔的装扮，就觉得哦一代，就觉得他很一代这种感觉。那看到那种情侣很秀恩爱也会觉得他一代，一恰恰就是秀恩爱，就是在那边你很黏腻的感觉秀恩爱，然后一代他们对这种情侣叫做很一代，看起来很痛啦，眼睛很痛会很闪嘛，所以叫一代 couple。 然后他们为什么会讨厌那种一代 couple， 他们从小有一个观念是不要在别人面前就是表现出就是很亲昵的样子，他们有这种文化。很可能美国啊，就是大家会这样很就是情侣会这样亲啊揉啊抱啊，台湾可能还也有一点吧，可是日本是完全没有这种习惯，而且他们会从小就观念说也不要在大家面前这样很一起来假死了秀恩爱。所以我觉得可能小爱他真的受台湾或受中国的那种文化感染蛮深的吧，所以他会有这种行为。小爱这种秀恩爱的时候就已经引来非常非常多日本网友的不满了，然后再加上哇，你看之前那么秀恩爱，结果现在啊翻脸翻得跟翻书一样，就是整个就是大转变。他们觉得哇，这个女生
情绪非常的就是很反复，反差很大，这是我自己在网络上观察的。劝如果各位台湾人来日本的话，千万不要不要被在大家面前秀恩爱，然后不然可能最后会把家人家可能会觉得看起来，日本会觉得看起来蛮一代，就觉得蛮讨厌的。好，那接下来这个网友意见，他说未经自他就说未经同意就把孩子带走，他说又无法取得联系，他说自己犯法了还要别人遵守法律，真是太可笑了。他说绑架本来就是一种国际犯罪，哦，讲话讲得非常重哦。他说你先认清自己的行为，再来谈要别人守法吧。有没有觉得，其实我觉得这一段看起来，我觉得日本人讲话真的讲得非常的很直接，就是日本其实对很多事情他们都不会这么凶或这么直的表达意见，那他们会表达到这种程度表示应该已经真的很生气，而且几乎每一篇都按赞数都很多。另外一个人他说他是一个运动员，这个他是指小爱，他说不到获胜就是不会停止，对，小爱就是这样，他是一直战一直胜，就是所以他说他就是不到胜利他是绝对不会停止，包括这一场国际婚姻战争哦。他说他就是这样的人啊，他说他小爱最好的时光是在奥运的组队上，他会做饭团给大家，会帮大家制造那快乐的气氛，就让这个团体 和乐融融的。他说就是把这种毅力放在乒乓球上就好了，就说把这种毅力放在乒乓球，不要放在这个婚姻战争上面。所以他讲到重点了，我觉得你觉得小爱会放弃吗？就是小爱小杰这样出来讲话，我觉得小爱可能还会持续站下去，因为他就是一个运动员，他是一个奥运金牌选手，而且拿了很多次金牌耶，所以我觉得他可能会不管什么情况，他就是他那个好胜心会让他持续的站下去，可能最后就一样，就是很多人就说可能会逃到新加坡，就是他绝对不会妥协这场战争的。我觉得这另外一个网友说，他说在另外一篇文章中，小渊爱子律师表示发布了日本法院发布了限制令，命令立即交还孩子，是非常不寻常的事情。一般来说，日本的法院不会做出这样子判决，除非有非不得已的理由。所以这非不得已的理由是什么？觉得啦，会不会就是因为他自己就是去到台湾，然后未经同意把孩子带走，然后日本法院这觉得这个也是非常非常不好的事情，这是我自己猜测的，因为我不知道他说非不得已理由到底是什么。小渊律师还说，无论上诉与否，都必须先把孩子交出来。他说他在这件事情上，他也赞成小渊律师的想法。他说，毕竟就是江先生啊，就是因为无法顺利的把孩子带回来，所以才逼不得已选择用公开，就是在法院就是开记者会这种方式，是逼不得已做出这样选择来，因为完全就避不见面嘛，他很了解这个心情哦，这个网友。然后他说台湾是根据海牙公约没有办法行这个离婚的审判哦。他说所以就是江先生要小心了啦，就是可能小爱早就想到这点了，而且呀，将孩子这样带去诱拐走是国际重罪，孩子无法选择母亲，然后在孩子这么小的时间就把他们这样兄妹俩这样分开，是非常非常残忍的事情。他说他是日本人，但是他完全无法支持福原爱的做法。然后他有没有觉得其实日本反友的想法蛮正常的，没有说去偏袒就是小爱什么的，反而是对他非常严厉的指责。这里想补充的一点就是，其实日本这件事情新闻在报的时候，其实一开始先报说啊小爱离婚了，然后离婚的原因是因为遭受到丈夫的摩巴哈拉，那摩巴哈拉是一种冷暴力或者用言语的去刺激他，就是没有行为，没有攻击，没有打他，但是是那种怎么样用言语的刺激你，然后会挑你小毛病，然后挑你错，然后引起你的罪恶感，这种叫做摩巴哈拉。那日本前一阵子非常流行摩巴哈拉这句话，所以小爱就说他是因为遭受了先生的摩巴哈拉，然后他才要离婚。然后那时候一爆出来的时候，大家觉得
哎、欸，小孩好可怜哦，他明明之前怎么那么拉不拉不不，结果现在突然就是，被摩巴哈拉那个老公看起来那么好、欸，哎，没想到竟然是这种双面人，很可怕。他就出现一张照片，是小杰的脸是那种比较冷酷的脸，然后就是一副这样很坏的感觉，然后就是把他，就是有一阵子就是没有很多天，但是就是日本会觉得好像他们一听到消息就会开始爆嘛。媒体都是嗜血，所以那时候一开始看到就哦，原来这个小杰他是一个双面人，他看起来好像是很好人，但是其实他是一个会对人家做摩巴哈拉，会对人家言语暴力的这种人，然后就觉得大家一时间就觉得小孩很可怜，然后这件事情还没有澄清，就又爆了一个大坑，就是他怎么回来了，然后还跟另外一个男性住在饭店住了一夜这样，然后。所以就是他离婚的原因，然后他被摩巴哈拉然后离婚这个事情还没有，突然小爱怎么跟别的男人在跟横滨男在横滨度了一夜，而且还两个人说是住同一个饭店然后不同房间，是他讲的啦，然后大家就哇这是什么这个水好深啊那种感觉。所以等于说日本人他们在留言的时候会说，哎，不管到底是什么原因离婚，就算是因为老公的摩巴哈拉，也不能构成他去外遇，然后还把小孩丢在台湾，把母亲丢在台湾给男方照顾的这个理由。他们那时候媒体是这样讲，所以等于说在日本现在还有一部分的人哦，虽然有人觉得他一定是为了要就是为了要顺利离婚，然后制造自己外遇的机会才去抹黑小杰，可是大部分可能有一些日本人还是觉得小杰有没有真的言语暴力，或者对这个小爱做出一些那个就是摩巴哈拉，就是这个言语暴力啊那个情绪暴力啊这种事情，其实日本人还有一部分人是觉得知道这件事情到底是怎样。而且其实你说要去证明小杰到底有没有对小爱怎么样，就是言语暴力有没有摩巴哈拉，我觉得这个很难耶，就是你们两个夫妻在房间里面的事情关起门来谁都不知道。假设啦，我随便去说我现在我老公摩巴哈拉我说他言语暴力我，对我很冷淡，然后对我都讲一些很口出恶言的事情，事实上我只要说了他没有办法证明他是清白的，你懂吗？受害者一这样讲出来，加害者是没有办法任何办法去证明自己是清白的。而且其实大家这个媒体这种环境时代，大家都会疯狂的去采访受害者，媒体也是嗜血，而且你已经是受害者了，所以大家就会不忍心再去怀疑你的言论，懂吗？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在日本里面，就是对小杰有一些人还是存在一些误会哦，就是应该一开始爆出来那个他离婚的那个印象有点太深了。所以目前有一些网友就会说啊，虽然不管怎么样，不管小杰有没有当初对小爱做出摩巴哈拉的事情，他们都觉得小爱这样去外遇，然后把孩子丢在台湾，把老婆母亲丢在台湾，这样行为是很不好的。他们会先，可是问题是，我每次看这样文章说没有啊，小杰摩巴哈拉小爱这件事情是真的是假的都还不知道，为什么要把小杰对小爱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把它当作真实的前提来表达意见，我觉得有点抱不平。然后这是日本人大部分的网友。这是日本网友大部分的意见啦。那今天讲到这里啊，如果喜欢我请订阅我频道，我会分享更多你不知道日本哦。拜拜。